瑞士这个国家，有生之年你还是要来一次。不管你是想亲近大自然，亦或者想暂时逃避生活的烦恼，这个国家能满足你一切对美好生活的想象。在这里，一天你可以感受到四季的变化：春天在清澈的湖泊上泛舟，夏天牛儿在山坡上吃草，秋天开车驰骋在瑞士山间的小路，冬天远处就是皑皑的雪山。瑞士人的生活比较简单，没有攀比，没有压力，所以很多欧洲人的终极梦想就是退休之后能够来瑞士生活，平时养养鸡，养养牛，打理打理自己的小房子，让拼搏了大半辈子的自己回归到农村式的生活。在这里，早上起来不用赶地铁去上班，大街上也没有尾气的污染，约上自己30多年的闺蜜，早上享受一份早餐，坐在湖边唠一唠家常，一定是今天最开心的事情。那么如果有一天等你老了，你要不要带着自己最爱的人一起来瑞士生活呢？